切过或擦肩的下路，在场谁都不顾，吞吞吐吐不肯认输，沦为自己的囚徒。或许从水中捞月也能算我双向奔赴，自命不凡至少年痛病，义无反顾说深情，以为能一贫如洗，但成匹马穿我一生，最后由于被时光魔法遗忘借口。我和你应对斗台的地上作为情侣，你对我境界而限定义，松手就过期，像一双鱼划向过海底，假也没痕迹。我为你撞南墙，都把时间伤你怀疑，一文不值赤足的人的一身狠绿，很少呼吸，每一秒一分都耗尽我气力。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黑兔。哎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黑兔。我在古巴的东部尽头，古巴的起源之城巴拉圭啊。昨天拿着摩托车要去看灯塔，结果意外的发现，摩的司机是这家医院的医生，他上午看病，下午跑摩的，所以我就跟他说，我想来观摩一下。他说好的，但是不能录像，所以。了解一下吧，戴上口罩。我的医生说今天他们的老大来了，不方便让我去观摩看病，然后他换上医生装，完全就是另外一种精神状态。哇塞，真是人靠衣装啊。当这位儿科心脏病专家着一身白大褂，戴着白口罩，从医院第二层精神奕奕的下楼在我面前，有那么一瞬间，我已经无法将他和初次见面的形象联系起来。又当他换上长服，戴上简单的安全帽，招呼我上车，心底竟然有一股悲喜交加的敬佩感油然而生。也因为他看到我摄像头的拘谨，所以这一路我也并没有拍摄很多镜头。往返颠簸近100公里，若是乘坐公共交通也是可以的，但对于不熟悉当地情况的自由行游客来说，需要辗转换乘至少4次，比如到达这东部尽头最后的村落Las Concebas， 一到两天只有一班城镇大巴，平时的公共交通是一辆封闭的小皮卡车。又比如倒数第二城，从主道进入乡镇道路，距离尽头1/3的地方，是我们在圣地亚哥看到的大卡车。还有的就是私家车现场拼车，也许和尼泊尔深山区域一样，也是提前要和司机约定好。此时此刻，由于能源危机和经济崩溃，所有东部的机场完全停运，只有极少数游客愿意搭乘漫长的翻山越岭的大巴前往东部。这是我继秘鲁去寻找亚马逊河流源头的尼斯米雪山和玻利维亚去探访谢格瓦拉最后一段人生的无花果村后，第三次引起我强烈兴趣的中度路程的摩旅之路。热带舒适的风飒飒地吹着我好像自由的身躯，身边不断闪过那些被鲜活花树和大串绿色芭蕉围绕的乡村小屋，额外突出的每一乡每一镇的崭新校园，还有明媚的穿着校服和欢快打招呼的古巴学生们，干净柔软的拥有优雅海岸曲线的 Coco 海滩完全没有商业气息。 Umuri 峡谷中静静流淌着碧玺般清澈的河流，它将加勒比海和古巴的纯真连接了起来，游船也不过几块钱一个人。据说在树林深处还有我们在阿根廷中部小镇遇见的那些绿宝石水色的小摊。作为古巴美食起源地，有意思的是这些在哈瓦那及其周围名胜外的旅游区海湾中都见不到的精致菜品，几乎都隐藏在不起眼的民居中。也许一张格调桌布一搭，餐具一摆，杂志餐厅级大厨和饮食就像魔法一般出现了，所以必须有当地人对接提前预定。
当经过最后一个村落，朝下顺滑的坡度一路越过树林，穿过一大片聚集的安居房，那发热灯塔就这样出现在我眼前。仅仅是与海地60公里不到的绵长海滩上，还有偷渡来的海地人留下的渔船。遗憾的是，外国人无法登上灯塔，因为必须用本地人的卡付费才能进入。这座由一个法国家族出资修建于1857年5月，在19世纪主要用作指示海军方向的灯塔，在27海里的地方依然可以明晰地在夜晚给重任的军舰引路。当我正准备悻悻而归时，一位领着加拿大大哥大姐夫妇的本地导游友好地邀请了我一起上到了灯塔顶部。两位工作人员用钥匙打开灯塔门，我们脱了鞋子，赤脚沿着蜿蜒狭窄的铁楼梯费力地登上了233级台阶，直到海天一色的加勒比海绝色美景像一面巨大的画幅涌向了我们这座高37米的灯塔。巨大又温柔的海风扬起我的裙摆和发丝，这一瞬间就把古巴给我的阴霾一扫而空了。旁边的人笑道，你站在围栏边跳向海那边的时候就像一只要飞舞出去的蝴蝶，我还真担心你会飞出去。我想在这一瞬间我已经将我心的某一个角落飞舞出去了，并心甘情愿地留在了海底，留在了这里，古巴的天涯海角，加勒比海的圣境，注定一生难忘的地方。梨，这是他们的玉米粽子，然后10比索一个，然后这是他们的 coco， 加上 coco 粽子。70比索，15比索，让他给我便宜点，他看我是游客不给我便宜。我又来喝他们这个米酒了，他们俩看到我喝惊呆了，我说我可以喝2瓶，哦，他们完全佩服我的酒量。